心旁先写两点，再写竖画。向右上方代笔，竖要细，提要粗，提与下个笔画相呼应。向左上方勾，这三部分的话，左中右这个三部分都要打一点相互避让，不要写太宽，要不然写不下。这个竖画略长一点，向下靠，是向上。这边的话中间短一点，因为有三部分它太长的话跑出格子了。那我们看一下横画，不要太长，两个横笔段一连相互呼应。竖弯钩要细向下，转弯的地方要自然。铅里面部分笔画间距要小，字形越高一点，不要写得太宽，相对要窄。这个点平一点，轻一点。这两个，一个短一个长，字形也小一点，轻一点。蜡笔包住上方，向右下方微斜，稍微长一点。回锋撇，起笔，漏锋轻入笔稍顿，然后向上带，与下个笔画相呼应。横要轻，过来带。在下面连起来，好向上过来之后，向上面带与斜钩相呼应，斜钩要写的长一点。上去不要写的太粗，要长一点，斜钩先写撇，最后写了点，点向上靠，也需要向中间靠，不要太重，突出这个笔画，这部分画要收紧，这个笔画特别注意这个撇起笔要轻，稍顿完之后向下，注意这个形态的变化。